潮州城内被老街老巷簇拥的谢家祠堂里，正在筹划一场本年度最盛大的家祭活动。擺節面仲有啲牛坑子學能係，我去跪拜，都日咧先外客玩啦嘛。我開始嘅時候，摸啲嘅就係嚟名頭，即係嚟嚟擺飛係即係嚟抓住嚟吧。谢海平作为族里的小辈，负责所有与食物相关的工作。祭拜要用的果品，谢海平当然得去看看。你睇喺邊個掛吊絲啊？黐線啦！食咗一時，你個喺邊個舊絲啊？潮州人一年到頭都在為10年8節忙碌。本地人祈福美好生活的形式之一，就是奉上各類果品。紅桃果形似桃子，象徵長壽，是祈壽的首選。做好的紅桃果如同一隻平面的紅桃，上籠蒸15分鐘，紅桃果變得晶瑩油亮，顏色吉祥喜慶，這讓它在年節祭品裡擁有不可撼動的地位。嚟，要係嚟試下啊，爽撈蘋果切啊！谢海平經營着一家私房菜，生意不能停，心裡卻盤算着明天家宴的一道大菜得趕緊備菜。這裡指的是香蓮，個頭大，香氣足。這一都手工的，不可以用到粉碎機打，它比較糊，粉碎機不加水的話打不過來，加水的都會影響它的口感。豆沙蓮蓉是潮州一道別具風味的甜菜，蓮蓉是主角。炒蓮蓉是個功夫活，加入白砂糖、油，在鍋中用小火粘炒20分鐘，直到蓮蓉粘連成塊不粘鍋，這味傳統潮菜的底料才算完成。精工細料，耗時費力，豆沙蓮蓉極少有人製作。因為這次難得的相聚，謝海平卯足心力。這是本地五花肉，白肉瘦肉相間的，吃起來會比較細膩一點。肉塊入水，加入蔥薑料酒，焯去血水。肉皮上密集地扎上孔洞，抹上醬油，五花肉準備變身。肉塊在滾油高溫的汆燙下，發生美妙的褐變反應，呈現出焦糖色。表層密布的孔洞因高溫迅速脫水，變得酥鬆焦脆。就是那個紗布一樣皺皺的這種感覺啊，這樣就好。炸好的五花肉切厚片，與糖同煮，糖將賦予它更馥郁的風味。糖汁包裹滲入，油脂緩慢釋出，脆皮被糖汁浸潤到逐漸軟化。差不多煮10分鐘，但是要下蒸籠蒸了1-2個小時，蒸到筷子一夾就斷，狀態是最好。擺盤後淋上糖汁，肉皮皺沙，肉片剔透，蓮蓉軟糯香甜。在謝海平看來，籌備大宴是徒弟們練手的絕佳機會。呢個配係料啊，冇料嘅蒸料啊，呢個點樣配嘅蒸料嘅破坑冇樣啊，呢個就是料。煎蛋皮是為了製作另一道傳統潮菜富貴16球。要想將蛋皮煎得漂亮有韌性，手上必須得有點功夫。哦，差一點點，但是它還可以啊，有點拉力，有拉張力，它包起來它就也不會那麼容易碎。蛋皮包裹餡料紮起，素淨可愛的16形，
寓意多子多福、吉祥如意。对于海内外千万潮州人来说，祠堂是记住乡愁的心灵圣地，家祭是怀抱祖德、饮水思源的精神依托。谢家的大日子，祭品依次上桌，宗亲们陆续到场。一墙之隔，谢海平正全力投入，确保餐品的美味，这就是他对先祖抱持的最大敬意。一干一场，百寿永年，泽泽松松，麦田应泽，平心福会。怀揣着对祖先的尊敬与感恩，祭祀仪式虔诚而肃穆。早上內用啊，那這個點菜啊哈，對不對？等等點這個菜。美食四地呈上，同样的场景，从谢海平有记忆开始，大家年复一年聚在一起，用最家常的美食来敬祖先、聚宗族。以蚝为生的蚝乡景州，有着长达10多公里的海岸线，近海处虾塘密布，给海湾的浮游生物提供了充足的养分。平均5米的水深，利于固定蚝排，让这里成了一片绝佳的生蚝养殖场。11月，景州湾养殖的生蚝正处于育肥的关键期。最近雨水偏多，林长伟接到了一个不好的消息。我记得切了一半，切了50%。对，就是那个钓得太浅了，水太淡，想让它肥得更快，因为藻类它一般都是在上面的比较多，所以说我们就想着把它在上面一点点的藻类比较丰富。欲速则不达，林朝伟本想在育肥期为生蚝提供充足的食物，让蚝能够迅速长大长肥。但最近频繁的降雨，让近海湾处的海水迅速稀释，海水盐分急剧变淡，让近海湾处这10几个蚝排的生蚝面临灭顶之灾。抢救这批生蚝的唯一方式，就是赶紧把它们转到更适宜生长的环境中。要把它那个钓到深一点的水层，2米深，盐度才会够。都是拿钱买经验。清掉死蚝，重新调养，工人们迅速进行着分笼作业。摆得整齐的话，它生长出来的蚝形也就比较整齐，比较漂亮。林朝伟养殖的生蚝学名叫做三倍体牡蛎，是林朝伟在3年前为了开拓全国市场精心选定的品种。三倍体个头大，生长速度快，比较容易保存。随着那个物流的发达，全国各地基本上都可以达得到，所以它这个市场的空间会越来越大。等你养到100万斤的时候，你的海域要很大，每一块海域它的调养的方式都不一样。转移完这批近海的生蚝，林朝伟马不停蹄，继续巡查另外100余个蚝排，持续监控调整，让生蚝长得个大肉肥，是年末收益的保证。每年这段时间就是长芽最快的季节，看到没有？这个芽是刚长出来的，因为它那个海水凉下来的时候，这个生蚝就开始长芽。这个才8天，就长差不多有个指甲盖这么大。然后它里面的肉肥度一上来，它也跟着这个壳往外扩张，就证明我们这边的水温、盐度比较适应。三倍体牡蛎富含糖原、氨基酸，有海洋牛奶的美誉，是具有食补作用的海洋珍品，在国内的宵夜市场备受追捧。
林朝伟精心管理的这150个蚝牌，即将迎来行情最好的年尾出货季。这都是养了很长时间的了，像这么一大个，要10来块钱，过10来天，它肥度会更好一点。至少一斤在市面上现在好几块钱了，今天大概出个3、5千斤，供不应求啊！主要是人家订货，我们现在还不卖。今天的意气风发，得益于坚持不懈的努力。3年来，他跑遍了全国的海产市场，就这样收获了全国各地的客户。因为它这个地方是易肥的，它这个地方肥得快。我们原产地出货价就这个，到了市面上可能就不止5两以上，可能要15块钱左右了。你差不了多少啊？现在的生意就是这样子，也就这一点利润。广西的客户远道而来，林朝伟最引以为傲的3倍体牡蛎，怎么聊都不嫌多。都是刚刚在长芽，里面肥不？肥啊，看了就想吃了。肥度还算可以，这边的小苗长势也挺快的。那小的到那个大话的要2语投机年时间。，意犹未尽。林朝伟带着客户驶向锦州养殖历史最悠久的一片蚝场。带你们去看一下我们养殖场的那个海蛎。它也是好的一类是吧？对。割2串，我们晚上回去品尝一下。也行。基本上我们近海都是养这些。这种蚝的话，就是我们做的蚝仔煎。你们那边应该拿去煲汤的比较多吧？福州比较多。这片蚝场出产的是锦州产量最大的太平洋牡蛎，它在当地有一种特殊的养殖手法，将牡蛎挂在海面固定的高度，退潮时，牡蛎会有几个小时晒到阳光。这种经历过日晒的蚝，壳体坚硬，肉质更加紧实。太平洋牡蛎采摘几个小时后，就会出现在锦州的横街窄巷里，有近万人参与开蚝的工作。锦州人开蚝技术娴熟，这种特殊的手工技能，即使在机械横行的现在，依旧无法取代。太平洋牡蛎煮熟后，紧实圆润，黑耳白肚，状似珍珠。它有个让人熟悉的名字——珠蚝。天色渐晚，蚝牌上的小厨房里热气腾腾。滚熟的粥底加入猪肉、鲜油，起锅前下入刚取的猪蚝，海鲜丰富的氨基酸充分释放，鲜也就在这碗粥里尽情绽放。3倍体牡蛎则直接上炭火炙烤。海洋里最柔嫩的佳肴，在岩石般坚硬的壳体里沸腾。肥美嫩白的蚝肉，点上蒜蓉，加入辣椒酱，简单而不失原味。丰腴的蚝肉裹上芡汁，入油锅炸至金黄色，外酥里嫩，又是一道让人不能自拔的美味。啊，这是炸蚝啊，最最的。沾点这个汁，炸这个汁，同享美食是人与人拉近距离的最佳方式。在林朝伟看来，海鲜最能带来味蕾的满足。在这片海域，只要肯干，就一定会有回报。好吃，多吃一点了哈，多吃一点。